今天小雨细蒙蒙啊摸，这这细蒙蒙的这雨水啊，嗯，也不大，就这蒙生云儿，落面云儿，这落面云儿，这还是个平房上晒呢。啊，这晒晒晒晒，穿的伢子那可多浓的啊，哈喽。这晒晒的好穿呐、啊，这裤住裤住好穿。中午喝点汤面，喝点汤面吧，天凉了，暖和和的，喝喝。嗯，这韭菜。说提的白菜苗吧，老稀，不下就茶了。你看看，老弄这不是脱了，吃不了几顿呢这。啊，快快的好快了，我的时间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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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也都吃多少了？这吃不完不会搁那儿？你放这个不好弄啊，整我。你不是炒鸡蛋了吗？不炒了。你炸一回炸一弄，叫看叫看火不火？再给你弄吧，你弄吧。他才没嘞。你就像我那喝面条的。半斤没在家，就让我滚点红枣江米汤，他的菜嘛，弄了半粒妥了。这男人就是得有点脾气，木、嗯、啊，就是那男的没脾气也不中啊，是不是？啊，那跟那海绵一样，你砸鸡他砸鸭他都不吭声，那不中。就是那老老实实人不中，得弄那个了。就是得有点学习。我压着这蛋的干，说的里面。吃啥？你尝，我给你。你是白过一点脱了，我不要那些，我这种挣钱面子我也不捞。我一点还你露馅儿，你看那菜呀。闭着眼，啊哈哈哈。不认睁眼。啥菜呀、啊？有点姜酱呀，有吗？再尝尝，尝吃完尝，总吃不中。嗯，总吃。哎，还能吃药？总吃不中。总吃总吃。对，反正总不吃。这啥子？吃的。哎，你都不尝不出来。我尝不出来，我这。你叫他看他尝尝。你尝这是啥菜？搁几盐？搁几盐吗？看你尝尝啥劲吃？饼干啥？你也别看，你自管吃吧。你别瞅那一点，你瞅着看着那你红眼儿，那你就看着那一点红眼儿，你瞅着那一点红眼儿。这叫红眼儿，我吃着有红眼儿，红肉眼儿气儿。你看着这红眼儿，我吃着也没红眼儿气儿，我不吃。这就一股红肉眼儿气儿，有红肉眼儿那味儿。有肉眼，冷的啊。有不然不然有不啥了。哎呀，没事吧？弄一盘。这韭菜还能吃多长时间？嗯，再给还吃一茬。还再吃一茬，再茬，哥哥再出吃一茬，这是酒喝那一茬。你说这吃出有啥味？你有个红颜，我是回来拿菜回来的。你弄找土孙回来，我让他不回来。我说我也干脆他弄菜馍吧。咱能弄吗？你这怎么紧不着呀？中了，你看那人暖和了。不是小孩儿，哎，吃四川人都好吃，我这那天好甜。丈母娘，我爹；丈母娘，我爹。我也看，他菜回来也中，他菜没也中，吃过，他菜没吃过。俺说，人家旅游中，人家白龙马，人家家的别处还白龙马。别地方。嗯。也是老山，也是老山。他不是吃的，就是没吃的，那都是。他这打着一直响的都是给土地的。他吃上这菜馍味儿，看啥样？你我评价。看你吃出来吃不出来？看你吃出来是啥子菜馍啊？要不？你那都看出来，那是看出来的。啥都看出来了。红圆儿这两个，嗯。我不中边，我想恁那时候失掉了，我想恁俩
人家在家里边。你们在哪？你不知道。厨房又湿了一铺单，那种是一铺单。有事多少？俺都一都夸一瓶水呀，俺这三轮啊。今天去串门子，全老娘家，然后看看俺三姨家的房，盖好了，也中秋节了嘛，俺这中秋节都是提前串门子。这是啥？黄金饼。啊。吃那个黄金饼吧。好，拿黄金饼。不肉吧？来，美女，拿点肉。多炒肉。好。走。老冷了。房子盖好了，这门口再放俩沙发，这个啥意思啊？呀，衣服。呀，这大门气派呀！呀，鸭肠也来了。呀呀，我老娘。这空调主机俺屋里是啥意思啊？衣服，这是会客厅。哎，你在弄我擦屎呢？这是农村我见过最豪华的厨房，还有落地窗嘞。这还没有装修，都是先搁着住。可真难吃肉啊！呀，你好吃肉。人逢其事精神爽啊！年轻了一样。年轻了。这房一盖好，我看着这下边都有在捡了，你捡币了？捡啥币呀？捡币。去上班儿，搁这500了。是不是啊？这是串屋里去串。这火马上该淘汰了。中午啥饭？中午熬炖肉啊，炖肉。青菜还是炖点菜？中，炖点菜都中。天冷了，吃菜暖。熬点菜吃着，省电。这人还没有装修好了，你看弄。再回来了就弄得高档一点，这放着差着，中中啊。哎。三个塞，哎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那肉不来了，一着锅也不来。这是大白菜是吧？啊，要尝我中国肉。这反正人真白呀。这是人家没长色，啥也没长啊，这是欠粉条。啊，不是，粉条割了，豆腐干割了。这五层毛糊写得进家，平时都是房间呢，真多。好，气火，还有点香肠、猪肝，你给我拿个。别客气，留点小素肉，肉丸子是吧？自己炸的。哎呀，这巧行了，这来的我说炸点素肉丸子，那衣服俩绿的不顶，我们先炸了。没事，我跟你说，搁外边弄着鱼炸肉丸子添油。主要电磁炉一炸，它都光停。那那时候学校种的冬瓜比较多，那时候学校都是自己种的菜。一凡，一凡，吃饭呢？就那事儿啊？就是大家屋里那个前车辆来了，对开一小老酒，喝了一杯。这酒都长毛了。酒会长毛？酒片儿长毛了。到那都忘不了酒。来吧，这整天都得喝点。你今早晚都是，好，条件上来了。条件不说上来了，你看今儿可简单。嗯，捞点菜，挑盆菜。让他们大了，让大干了。咱俩吃饱不？我叫你煎肉不好吃不？干啥？吃馍啊，煎肉。我是煎肉不吃豆腐。倒不是我的命，煎肉不要命。你硬是坑我了，有我倒一碗杯。你不是喝酒，你喝啥酒？管了食物的，你说。一杯为装，还得一杯。我有嘛的？
老五你吃了老五。你吃的这。我给我打鱼。吃吧。你搁那买点油盐小菜，9块钱不用吃，9块。不好吃啊。呀，你摘老快了，摘老快，对不对？好牛牛啊，好牛，有点牛。我长牛牛的。有点红瓜老看着粉条有点小甜是吗？嗯，它是五次的。嗯，那不少，很有味儿。嗯，来我这是瞅瞅字儿，谁愿意咋弄？我说是，你城里边不都是全屋头喝，那咋弄？你一弄弄桌子往那一坐吃饭可得，吊上吊上都弄错了。下来，走了，老娘，走了，姨，姨走了，大姨，啊啊。